肉质的美味就是靠这个酱的水分和味道来代替。开始喽！首先是绞肉、大蒜、蒜末、豆豉、红辣椒，再加上甜面酱，再来是四川料理的灵魂豆瓣酱，其辣味就是第一位辣。好，加了汤头之后，加豆腐，用酒和调味料调味，用小火稍微煮一会儿，加了酱油之后，撒上蒜头的嫩叶，这个香味就是第二位香。二位红色，豆腐的白色，再搭配蒜头嫩叶的绿色，这就是第三位色。三位加进去之后，马上开大火炝锅，这就是热的美味烫。最后再撒上足量的山椒，山椒。